德德，小白，奥奥，德德，谁要把他留在屋头？快拿二的大餐你嘞！不是在我这里啊，那你的去吧。豆豆才是爱抢的，其他又不怎么抢。这一碗就是小黑宝的。你爱吃微小黑宝吗？耶，曹刚回来了。我们去耍，耍哈。走，宝贝，爸爸等你。我等你啊，宝贝。小白，你不来吗？等在看看上，他才敢吃。等了哈嘛。对啊，等在那个头。哎，我本来他都晓得有吃的了。快点吃。耶，他不饿今天。快点吃。快吃，小海豹。小海豹。他是喜欢吃的。他的宝宝啊。晓得咧，他的宝宝。海豹快吃，快吃哪儿嘞？快去吃。小海豹。哎。那香点嘞？他晓得。妈妈觉得小海豹他好聪明哦。嗯，小海豹好聪明呐、啊。妈妈。哎。他记。妈妈，哎，小海豹记得农民村不呀？他不晓得，啥叫农民村啊？嗯。妈妈，我觉得。小黑豹好可爱哟。嗯。它那种狗，它是脚，它的是屁股那节有点细，但是它前腿要看前头那腿腿，还有前头那肚皮。嗯。妈妈，它的尾巴细不呀？它尾巴好细啊。像跟那些小小灰灰和小白一样细哟。还没得小灰小白白小白粗，不咯。好了，德飞。还有一些墙，他不敢吃，怎么掉下来呢？还有一些我该倒的，哎，该倒在哪头吗？